大家好，我是我们的小轩兄弟，让大家久等了。我们今天来测试光魂的年度旗舰32X1U1，它拥有80G 的 DP2.1 的带宽，4K 240赫兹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表现。我们先从包装开始来看起，光魂32X1U1采用了黑色的彩皮设计，开盒的方式依然是大家喜欢的披萨式，内部则采用了黑色泡棉缓冲抗震。打开包装，配件包含了一个电源适配器、一条电源线、一条 HDMI 线、一条 Type-C 线、一条 USB 上行线和一份感谢卡。我们把它安装起来，底座和支架采用了免工具的安装，拧紧底座螺丝，支架再卡紧面板本体，就算安装成功了。我们来看外观，从光魂第一代 4K 旗舰27X1U、闪电480以及本期的主角32X1U都采用了实用且美观的全面屏4边微边框设计。背面底层背板我们使用了 CC 一体成型的阳极氧化铝，这有助于增强产品的质感和提升面板的散热效率。中间我们设有一个长方形的背包，采用3层堆叠式设计，中间层为环形 RGB 灯带，内置了46颗 RGB 灯珠，可以增加 RGB 灯光的闪射效果，使整体质感更加强烈。SDC 的 logo 则设计在小背包的左上角，内部有4颗灯珠，整机一共使用了50颗灯珠作为 RGB 灯效。在背板左下角还有一个 mini 背包，与中间的长方形背包相呼应，它集成了电源键、5项摇杆按键和双模切换键。再来看底座为正方形，我们这样的设计是为了更大程度的节约用户的桌面空间。支架功能性方面 ，X1 支持升降、俯仰、水平旋转，即使在32英寸的尺寸，我们依然还提供了左右各90度的垂直旋转，同时它也支持 VISA 10x10的壁挂。接口配置方面，我们为它设计了最豪华的性能，配备了2个满速80G DP2.1、2个满速48G 的 HDMI 2.1、一个全功能100瓦的 Type-C、一个 USB 固件升级接口、一个3.5毫米音频接口，还有一个 USB 上行接口和4个 USB 下行接口，其中2个为 C 口形态，方便大家给外设和移动设备充电。说完产品 ID， 接着我们来点亮它，一起来看一下它的实际表现。首次开机，屏幕中央会出现 SDC logo， 接着就进入了显示桌面。由于 OLED 的自发光，整体表现非常通透，色彩艳丽的同时不会出现过饱和的现象。实际测试 sRGB 容积达到了 134%，PPI 为140。字体显示，新代的 Mate OLED 相比于上一代 WOLED 提升是明显的，像素点由原来的 RWBG 排列优化为了 RGWB 排列。实际观感测试几乎没有毛刺，但黄色字体还是有小许的绿边。20菜单方面，我们设计了独立的光魂 UI， 操作的方式是背面的5项摇杆按键。这套菜单我们已经在闪电和超凡剑神的测试报告中详细介绍过了，因此无双战神就不再过多介绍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观看前2款的 OS 菜单介绍部分。我们来看实测数据方面，出厂默认标准模式下为6489K， 菜单中我们还提供了8种预设模式，色温略有不同，数据如下：其中低蓝光模式最暖为4918K， 麦肯模式6510K， 同时我们还额外提供了5000K、6500K、7500K、9300K 以及自定义3色调节。色域空间方面，默认为 P3， 我们在菜单中还提供了 sRGB 的色域缩限。通过一切测试 ，sRGB 色域覆盖为100%，平均色准0.95， 最大色差2.67。P3 色域覆盖率为97.7%，平均色准1.09， 最大色差2.14。这个表现已超过了大部分游戏旗舰显示的水平。SDR 亮度方面，我们在菜单中提供了 ABL 机制的开关，在开启 ABL 状态的情况下，10%的白点窗口可以维持430里特左右，到25%的窗口有337里特，支持全屏白点窗口为265里特。关闭 ABL 机制，1%到75%的窗口可以维持到270里特以上，100%和开启 ABL 机制一致265里特。我们再来看无双战神 HDR 亮度表现，在 HDR 1300、游戏、影院3个模式，峰值亮度都可以达到面板标称值，其中影院模式最高为1324里特。再来看 HDR 亮度曲线，所有的模式都存在着 ABL 机制。以影院模式为例，1%的峰值窗口达到1324里特，这个表现可以说非常炸裂。在3%的窗口依然可以维持到1000里特以上。之后随着白点窗口增大，亮度会快速下降，支持全屏亮度304里特。这是目前我们测试所有桌面 OLED 显示器亮度表现最高的机型，也是唯一超过300里特的旗舰。但作为原厂，我们也认为超激进的亮度调教会增大烧屏风险。亮度和色度均匀度方面，使用成像仪分析，在纯白的画面下生成 3D ISO 图像，中间紫色区域在260里特以上，浅蓝色区域为240到260里特之间。使用国标25宫格测试它的均匀度数据，中心最大差值为 6.6%。切换到色温模式，通过伪色图我们可以看到，全屏色温基本维持6500K， 没有明显的差值变化。可视角度方面，通过视角成像仪生成雷达图，红色区域的最佳垂直角度接近60度，最佳水平角度也来到了40度左右。肉眼观测没有明显的视角衰减现象，表现非常出色。频闪测试方面，我们测试它各亮度下的波形，无论是 SDR 还是 HDR， 调节亮度不会改变波形的占空比，频闪频率与刷新率同步。在250里特的白点亮度下，频闪波动深度为 10.92%。同时，我们测试它各白点亮度下的 SVM 值，手动最低亮度为20里特，此时 SVM 值最高为 0.2， 远小于1，属于 CCIe 不可见的范围。白点光谱方面，通过一切测试，蓝光波峰在455纳米，高能短波蓝光占比 12%， 属于硬件低蓝光的水平。接着我们来看无双战神带宽、色深和兼容性的表现。首先是 DP 接口，采用了当前行业最为先进的全速2.1 USB 2.0标准80G 速率 ，HDMI
同样是全速 2.1、48G 的速率 ，PC 端 DP 可以支持无损 4K 240赫兹10比特全范围 ，HDMI 接口可以支持12比特。如果你正好有一片 DP 2.1的全速显卡，使用无双战神全屏信号可以做到无缝切换，堪称时间管理大师。主机端可以支持 4K 120赫兹 ，HDR、VR 和自动低延迟均可以开启。Type-C 直连 Mac 端可以支持 4K 48到14赫兹可变刷新率，支持 High DPI 和 HDR。输入延迟方面，默认状态标准模式下，1080p 120赫兹的信号输入延迟为6毫秒，4K 60赫兹的信号输入延迟为16毫秒。接着我们来看 HDR UTF 曲线表现 ，HDR 1300和影院模式基本相同，0到70灰阶高于标准 PQ，70灰阶开始裁切亮度贴合标准 PQ。XHDR 模式0到60几乎完全贴合，60至80灰阶略微做滚降，之后再度贴合标准 PQ。需要说明的是，这个模式相对特殊，我们将这个模式的亮度峰值限制在550尼特。这样的调教目的是为了降低 OLED 的 HDR ABL 机制过于激进，减少亮度变化明显给用户带来的影响。游戏模式亮度调教最为激进，0到70灰阶大幅度提亮，75至80灰阶略微滚降，之后继续攀升，略微超过了标准 PQ。HDR 实景方面，我们使用松下的 UP9000加完美星球蓝光盘进行测试，在显受太阳的实景下，所有模式高光都没有出现过曝，同时太阳的轮廓非常清晰。太阳核心亮度在 HDR 影院模式达到了514尼特，HDR 1300模式506尼特，游戏模式370尼特 ，XHDR 模式最低为353尼特。在海王小区块高光场景下 ，HDR 1300和影院模式实景亮度最高为941尼特，其次是游戏模式702尼特 ，XHDR 最低405尼特。在岩浆流动的画面中，无双战神3.4的固件暗部细节还原完整，岩石轮廓和纹理都非常清晰，没有出现明显的细节丢失现象。HDR 游戏实景方面，在 HDR 1300模式中，其色彩、高光和暗部细节更接近原生状态，没有对画面进行风格化的处理。HDR 游戏模式则针对暗场独立优化，以杀手2为例，大部分黑场画面纹理细节都得到了保留。游戏竞技体验方面，无双战神支持 4K 240赫兹和 1K 480赫兹双模显示，实际测试在这两个模式下都没出现跳帧的现象。灰阶响应方面，我们没有设置任何的 OD 档位，通过仪器的测试，平均灰阶速度达到了 0.29， 平均过充 1.09%， 最大过充 18.45%。在运动显示时间方面测量中，最高480赫兹刷新率下 ，BET 来到了恐怖如斯的 1.74毫秒，240赫兹模式为 3.36毫秒。使用 UI 服务观察实际的运动轻度表现，240赫兹下本体还有明显的模糊感，但当你切换到480赫兹的状态，这将是绝对的质变。后方几乎没有拖尾，本体的轻盈度向竞争靠拢，实际游戏的跟枪和定位更加精准流畅。考虑到31.5英寸在 FPS 游戏中尺寸偏大，我们额外提供了24和27英寸功能，小尺寸可以在有限的视距看到更多的画面信息，不会因为扭头看地图等额外操作被抓 timing。为了更好的游戏体验，我们还在菜单中预设了特调的 eSport 电竞模式，针对游戏中的暗场进行提亮，显著提升游戏的暗部细节表现。同时还有独立的暗部增强功能，我们提供了10个档位的调节，更加适合逃生、森林、异形这种人文关怀非常强烈的暗黑游戏。虚拟准星我们提供了6种样式和3种颜色选择，刷新率显示功能支持不同显示位置，并且提供48到480赫兹可变刷新率。对于色彩饱和度有要求的游戏，我们同样也提供了独立的色彩增强功能，开启之后会提升画面的饱和度。体验的最后，我们来说一下无双战神的防烧屏策略。菜单中我们开放了像素位移、像素清理和 ABL 机制。像素位移是屏幕预留了像素点，通过间隔时间移动屏幕画面。像素清理开启后会熄屏，持续5分钟左右，对屏幕像素进行重新刷写。APL 是 OLED 的亮度保护策略，开启之后可以解锁峰值亮度，关闭则反之限制最大亮度。除了以上开放的功能外，我们还内置了静态检测、任务栏检测以及图标 logo 检测等功能。静态检测是屏幕识别到无操作，并且持续一段时间后会自动降低亮度。对于 Windows 任务栏、浏览器标签页、设计软件窗口等常驻画面，任务栏检测则会识别屏幕画面，有针对性的降低亮度。实测可以从原本的200尼特下降160尼特，这在类似于英雄联盟游戏中常驻的 UI 界面同样生效。接着我们来拆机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内部做工用料以及它的数据天天榜的表现。拆开背面的小背包，我们可以看到一块专属的金属屏蔽罩和一个 USB 小板。小背包上对称放置着2个4欧5瓦的扬声器。拆开屏蔽罩就能看到驱动板，主控 IC 是瑞昱的旗舰芯片 RTG2739，它是目前为止行业内唯一支持满速80G 的 DP 2.1显示芯片。右侧有一颗乐德瑞的 LDR6020，用于支持 Type-C 100瓦超高供电规格。下方还有一颗普瑞的 PS8822芯片，用于 Type-C 接口的视频和数据传输。视频协议最高规格为 DP 1.4，数据传输 USB 3.1正2 10G， 同时还有一颗汤米 ES USB 2.0芯片，可以用于光魂后期固件升级。我们再来看 USB 小板，中央位置有一颗威盛的 VL817-Q7， 负责整个小板功能，支持多路 USB Hub 3.1数据传输功能。继续向下拆解，先将中间层金属散热板移除，就可以看到 T-CON 板，主控为 LG Display， 左右两侧分别为华邦内存颗粒，右上角有一颗三星 eMMC 闪存。接着我们来看面板，型号为 LW315PQ2， 这是 LG Display 最新一代的顶级 OLED 面板，支持 4K 240赫兹和 1K 480赫兹双模切换，拥有1300尼特的峰值亮度 ，RGB 像素排列，98.5%的 DCI-P3 原生
10比特色身，0.03毫米的灰阶响应，整体从拆机、内部结构和物料很显然是非常出色的。接着我们来看实测数据方面表现，我们先从色域开始来看起。通过精准的3色坐标计算，它达到了134%的 sRGB 容积，色域天地榜排名第82名。SDR 亮度方面，实测最高为432尼特，亮度天地榜排名第62名。HDR 峰值亮度则达到了1324尼特，排名 HDR 亮度天地榜第17名。但大家需要注意，这并不是全屏峰值。亮度均度方面，在15公格的白点测试下，最大差值为5.03%，均度天地榜排名第24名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响应速度，通过仪器测试，平均灰阶达到了0.29毫秒，排名灰阶响应速度天地榜第9名。运动响应时间方面测量，在480赫兹刷新率下 ，BT 为1.74毫秒，排名运动期度天地榜第4名；240赫兹刷新率下排名26名。按照惯例，我们现在对它进行一个优缺点总结。我们先从优点开始来讲起。一、全球 T0级别满血 80G DP2.1双模 OLED 旗舰，可以做到 4K 240赫兹10比特无 DSC 压缩，同时还拥有满速 HDMI 2.1 100瓦全功能 Type-C 接口，整体配置非常豪华。二、采用全新进口 Mate OLED 面板，搭载最新的微透镜技术，加上光魂积雪调教，完美实现1300尼特实测超高峰值亮度，全屏亮度也达到了惊人300尼特加，这是我们测试过最亮的桌面 OLED 旗舰。三、实际测试拥有出色的亮度、色度、均度和可视角度。四、将双模切换到480赫兹的状态。配合0.3毫秒的微秒响应，运动响应时间达到了 T0级别的1.74毫秒，加上特别为用户开发的24英寸模式 ，FPS 游戏体验非常出色。五、像素排列由上一代的 RWBG 优化为了最新的 RGWB， 改善了 Windows 下字体显示效果。六、内部堆料出色，拥有锐意顶级的 RTD2739芯片，同时内部结构上使用石墨贴片一体氧化铝板。加之小背包四周开孔散热，物理温控也做得非常出色。接着我们来说一下缺点：一、尽管优化了像素排列，但显示黄色字体时依然会有绿边现象。同时 ，Mate OLED 面板超低亮度下会有灰阶压缩的情况，画面会出现噪点。二、无双战神的固件没有在第一时间更新完美，我们努力希望未来的产品上市即完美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关于光魂年度旗舰无双战神的全部的试测报告。如果大家觉得我们视频做的还可以，希望你帮我们点赞、转发、甚至订阅我们频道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